到这个中国大陆有海警船，但是呢，美国现在也说我们的 Coast Guard 也厉害了哈，所以蔡委员他们的美国的 US Coast Guard 哈，海岸防卫队指挥官说，我们现在打算要在印度太平洋地区的水域，就印太的水域增加海上巡逻跟训练了。那纽约时报说，十年间其实中国大陆，你看看啊，已经建立了世界最大又独一无二的海警舰队了。那中国大陆我们就来算一下咯，海警巡逻舰多少？150艘，千吨以上的。结果呢，美国才60艘，哎，中国是150，美国60，哎，日本还比美国多了10艘。哦，那现在呢怎么办？那美国现在还说我们够厉害，真的是这样吗？美国的海岸这个防卫队哈，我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它号称美国的第五军种。第一啊，就是陆军，然后海军、空军、海军陆战队是第四军种，第五军种呢就是这个海岸防卫队，那第六个军种是最后成立的太空军啊。大概美国所谓的六军啊，六军总司令就是拜登。不过在实际运作上哈，它这个美国海岸防卫队不属于美国国防部，它属于国土安全部。那将来是属于国土安全部啊，它总共的，所有军人身份的作战人员大概有4万人，后勤人员大概有3万人，加起来大概7万人。是。那分成太平洋区跟大西洋区。嗯哼。那大西洋区的人数占60%，太平洋区占40%。所以表示说，你在太平洋区可以用的军人在16000人。16000人，太平洋、印度洋一撒。看不到影子，哎，真的还看不到影子，哎，你那个所谓的60艘船舰，中国大陆1000艘船舰，因为中国大陆在西太平洋，它也没有被到别的地方去啊。那个中国大陆的海警大概好像很少跑到别的地方去啊。那你美国还要像美国这个跑这么远的，我实在搞不懂哦。美国有时候吹牛也不打草稿。你说他讲话这个是吹牛吗？他当吹牛啊。你看，你总共也不过4万个可以出海作战的军人，然后这个60%在大西洋，因为那边有什么这个加勒比海啊，反正也很复杂的嘛。太平洋其实是相对单纯的，所以它人数原来配备的比较少，只有40%。然后4万个人，4×46就16000个人，16000个人你要照顾什么阿拉斯加，你还要照顾这个加州一带的，那你还要照顾什么？照顾中南美洲，那你还有多少人可以派到菲律宾来啊？不过很好笑，他说：“哎呀，他乃是象征性的啦。”因为我如果经常派那个什么中云号哈，大陆很调皮，动不动搞个苏州号在我前面晃一晃，那我现在派1000吨的去，你总不好意思太用太大的船来撞我吧，对不对？哦，真的吗？不会吗？海警跟军人不太一样啊，不是重武器嘛，他没有什么，那种船是不会有什么重武器的，有点的是军，介也不像军也不像民啊，大概介于中间。那我不晓得他来这边干嘛。对，中云号9200吨，9500吨撞他的只有7500吨。对啊，是啊，7500撞你9200。所以中国大陆来讲啊，只要派那个什么，派那个武装的那个渔民的民兵大概就可以了，就可以围住他了。所以我不晓得美国吹这个牛有什么意义啊，没有什么太大意义啊，因为你的海岸防卫队根本一点作战能力都没有，听说还要来台湾教我们怎么打仗，我听了差一点从椅子上摔下来。对啊，但是如果没有行动，拿不出具体的行动来，然后都还不吹牛的话，那能干嘛呢？都是要点钱啊，要钱的，要预算，要预算。对，对，因为船不够。哎呀，你看大陆这么多，所以我们要不过1000吨的船要从美国跑到西太平洋来也很辛苦，哎，他一定要有前沿基地了。是是，就是如果他要到印太地区的话，对，他一定要前沿基地。是，以往他们的平海战斗舰曾经就是放在新加坡，但新加坡说你不能针对第三国。欧洲国家是不是巴不得中国大陆赶快在那边，尤其是汽车业到欧洲去设厂呢？现在看看英国吧。英国苏纳克不是最近才在推那个宣言啊，然后呢，结果现在宣言摆一边，还是来设厂，这才重要。那到底是中国大陆哪一家要到英国设厂呢？奇瑞，根据英国的媒体报道，说是打算在2026年进军英国，讨论要在当地制造汽车啊。那么现在呢，当然大家就在看说，为什么要选择在这边？那
为什么是奇瑞？但是那我们当然第一个都会想到说，哎，那比亚迪呢？比亚迪怎么样？2026很久哎，哈，还很久哎，还很久。哎，亮哥，你的意思是说，这个只是现在我认为只是喊一喊而已，哦，因为中国大陆投资都是很快的，是，而且最近他去年这个今年第一季出口就已经这么多了，嗯，我看那个一到五月，他出口就已经193万辆了。所以它事实上速度非常的快了，嗯，这个设厂是当地制造嘛，对，它事实上也可以把中国制造好的车直接拖过来啊，它在日本就是这样啊，比如说比亚迪，它在日本就是要开各种旗舰店嘛，是，它在日本要开100家，这个就是完全做贩售啊，嗯，所以它最近不是那个汽车货轮都是中国在定制吗？嗯，哦，就是准备要大举出口嘛。啊，有人说今年它的出口一定会超过400万，逼近500万，哦，嗯，那一定是世界第一啦，因为日本去年是350万嘛，嗯，啊，所以这个态势，你说落地生产，那2026才见光啊，哦，这个拖太久了啦，这样子，哦，很少人讨论那么久了，所以可能不是真的喽。我觉得人家讨论都是，比如说我随便讲一个例子啦，比如说。那个 BMW 到中国大陆，人家就直接丢100亿欧啊，嗯，然后就在中国开始要盖制造工厂，嗯，那他开卖的日期大概一年多之后就要开卖了。但他可能会不会之前也谈了很久？不会，就是直接哦要设厂就直接来。我因为那个钱都到位了啊，哦，这个要钱到位才知道了。是，就是他到底奇瑞到底拿了多少钱去投资英国了？哦，因为你盖厂一定要投钱嘛。嗯，哦，那你如果。一直到2026，这个我最近看到的 case 都不是这样，都是2024、2025就要生产了，大概都是这样。所以先保留，哦，但是呢，比亚迪是不是就比较明确一些？因为不去英国，哦，这个蔡委员不去英国是因为英国脱欧嘛？哦，这是《金融时报》之前就有这样报道，嗯，比亚迪就排除在英国设第一家欧洲厂的可能。那他们现在呢考虑的有5个国家，哦，我不知道现在最新进度如何，到目前为止只知道德法、西班牙、波兰以及匈牙利，一共这5个国家。不过比亚迪倒是有一个什么，有一个企图心啊，10年之内希望能够主导欧洲的电动车市，目标2030年占电动车销量的1/10。那么现在呢，比亚迪说有在讨论中，包括法国、西班牙、德国在谈判了。那比亚迪当然也很希望最早2025年欧洲量产第一批，具体的工厂选址大概在今年啦，还是就会做出一个决定的。哦，这对于比亚迪来讲可是一件大事，但对于欧洲国家来讲何尝不是呢？通常在考虑这种汽车市场的交易量的时候，一定会考虑这个地区的 GDP 有多少。原先啊，这个欧元区啊的 GDP 跟中国差不多一样大，比中国小一点点，哦，现在中国是18兆美元的 GDP， 但是欧元区是17兆美元的 GDP， 整个欧元区只比中国少1兆美元，所以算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市场。那英国如果在里面，英国有3兆美元的 GDP， 所以加起来就是欧洲区就是20兆美元，20兆美元呢，啊，汽车可以卖很多啊，嗯，那现在问题来了，英国脱欧，它只有3兆。嗯，那个比亚迪想说，我跑到英国去设一个3兆市场的，三兆市场是什么概念？大概就是差不多广东省加个福建省嘛。我跑那边设个厂干什么了？对不对？我当然看准的是有17兆美元的这么庞大的欧元市场嘛。那我在德国设，不是波兰设，那是工厂设点。看第一个，我要节省我运输成本；第二个，我要考虑我的人工的素质跟人工的成本。那因为欧元区互相之间没有关税问题嘛，那剩下的就是说，那我的原材料的运输进出的话，哎，哪边比较方便？因为它统对关税统一的，所以设在哪里都没有差嘛。所以他会考虑什么西班牙啦，什么这个波兰呐，哈，哎，考虑德国啦，哎，反正就是他。笃定就是我要去弄一个17兆美元的，然后那个3兆美元的英国市场就让奇瑞你去好了，嗯，大概是个含义啦，哦，所以每个人在规划这个工厂规模和未来发展是不一样。像那个特斯拉为什么在上海一设就是说我投了好多钱搞个超级工厂呢？嗯，
因为中国市场多大？18兆美，就这么简单，18兆美元，看着谁都会眼睛都会亮。美国好不好？就算你那么大好不好？不过23兆啊，所以整个条件上是不一样。是，当然他们要搞电动车，还考虑各这个市场里面政府对于设立充电设备的电充电桩或者其他的设备，它的配合程度怎么样？中国大陆是中央一声令下，各地方的充电桩就设得很了。那现在好像德国跟法国已经弄得还不错，那就看东欧啦。那如果这充电桩本身没有问题，那 BYD 大概在欧洲就打遍天下无敌手了。我们在52台被撤照，我们在 YT 被限流、被黄标，我们在脸书被检举、被降触及，我们全都遇到过。但是我们不放弃，让真相被听见、被看见。我们现在有自己的中天新闻网 App， 这里永远不断线，请您赶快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因为这个 App 非常贴心，中天的新闻、直播、节目全都在里面，一次满足。